大家好，关注逍遥记，带你感受逍遥世界。感谢观看本视频。送走蓝大小姐后，清冷的夜色中只剩下了望贤二人。藏书阁所在的院子门很小，一次只能容纳一个。蓝忘机站在门口一动不动，挡住了魏无羡的去路。魏无羡道：“麻烦你让一下。”没有动静。魏无羡又道：“蓝湛，麻烦你让一下。”声音低了一些，在徐徐吹来的晚风中听起来有些委屈。蓝忘机心中一紧，嘴唇抿了抿，还是没有挪动。他有点生气，为什么魏婴宁愿跟一帮刚认识的毛孩子玩，也不愿跟他蓝忘机多说一句话，远远见到了还避开，他有那么可怕吗？魏无羡见他跟自己杠上了，眼珠一转，往院子的墙处一瞄，那墙不算高，他翻墙进去并不算太难。于是趁蓝忘机不注意，他一跃而起，跳上了墙。察觉到蓝忘机投过来的惊讶的目光，他回眸解释道：“我不是故意翻墙的，是你堵住院子的门不让我进的。蓝公子，感谢你这一个月以来的照顾。青苔会结束后，我就跟白叔叔回白云山庄。”说完后深吸一口气，两人已好几天没有面对面交流了，现在迎面撞上了，总得说点什么。既然蓝湛不开口，那就我来说吧。今后我走我的阳关道，你走你的独木桥，你爱跟谁定亲就跟谁定亲。我原谅你的冒犯了，谁让我魏无羡生来大度呢？蓝忘机微微仰着头，安静看着他，不发一言，也不知道在想什么。魏无羡吐了口气，正欲抬脚往下跳，谁知琉璃瓦太滑，他一个没站稳，直直往后摔。啊！蓝忘机蓦然睁大眼睛，魏婴飞身上前，一个回旋接住了即将摔倒在地的他。魏无羡绝望地捂住眼睛，这是蓝湛第二次接住他，太丢人了，他还是那个无所不能的魏无羡吗？蓝忘机把他抱回了藏书阁，放在榻上，盯着他的脸看了许久。不知是灯光的原因还是其他，他总觉得魏婴这几天似乎瘦了一圈。他近视的窗户与魏婴所住房间的窗户是对着的，他能看到魏婴的辗转反侧，能看到魏婴坐在床上打滚发呆，好几回鼓起勇气过来藏书阁找他，到了门口又不敢进，因为实在没有想好该跟魏婴说什么。这一世的魏婴比他想象的还要笨，还要迟钝，看了这么多美人图也没个长进，也许是被禁锢在白云山庄整整16年的原因。踌躇了片刻，蓝忘机终于开口道：“明日清谈会，可愿跟我一起上登仙台？”魏无羡看了他一眼，登仙台，那不是前辈们议事的地方吗？不去不去，我跟我的朋友们约好了去山里玩，大人开大人的会，我们自个儿玩就行。蓝忘机就是不想让他跟那帮少年混在一起，才提出带他一起上登仙台的。明日后山封山，不可以去玩。蓝忘机凝视他的眼睛，用不容置喙的语气道。看到魏无羡果然脸色大变，他不疾不徐补了一句：“再者，你不想知道更多川王的事儿吗？”啊，川王！
明天会讨论这个话题？不一定，但明天会讨论朝堂之事。蓝忘机道。就这样，魏无羡跟着一起上了登仙台，坐在白庄主的后面。蓝大小姐是朝廷命妇，对朝堂与后宫均了如指掌。昨晚误把她认成川王，想来其中必定有蹊跷。魏无羡本就是个好奇心强的人，蓝忘机简直太了解他，随意一句话就说服了他。滴溜溜的大眼睛环顾了四周，整个登仙台只有自己和蓝忘机两个后辈，其他参会者无一不是德高望重的仙界前辈，只好端正态度，洗耳恭听。每年的清谈会都有一个固定的主题，凝聚友谊，团结一心，为民除祟，今年也不例外。但是今年的清谈会除了固定的主题外，还多了一个主题，仙界是否继续一世独立，还是入世融入民间与朝堂。有人认为应该继续独立，不参与凡尘俗事，也有人认为可以入世，每个人都是一粒尘埃，时代的洪流会卷走一切，管你是修仙人士还是达官贵人。双方的发言相持不下，讨论得热火朝天。魏无羡感到无聊，趁此机会凑到从头到尾都没有发言的白庄主耳边道，白叔叔，我想问您一个事儿。白宗主转过身微笑道，阿羡，你有什么问题？您知道川王吗？昨晚蓝大小姐把我认成川王了，说我跟她长得像。白宗主微微变色，沉默了会儿道，你出来这段时间可有见过其他的朝廷中人？魏无羡道，除了蓝大小姐再没其他人。白庄主点了点头，神色凝重，似在思索什么。魏无羡见状忍不住摇起他的胳膊道，白叔叔，您说话呀。阿羡，你先去玩吧，等会儿后跟你说。白庄主笑了笑，宠溺地拿下他的手。魏无羡悻悻道，哦。朝内两方的观点争论激烈，白庄主始终不发一言。好不容易等到中场休息，魏无羡忙不迭拉起白庄主往外走，走出了很远，来到一个极僻静的角落。整个清谈会上，蓝忘机的目光至始至终没有离开过魏无羡，见状也不由自主跟了过去。只听魏无羡道，白叔叔，您现在可以说川王了，您的神色告诉我，这个事情比我想象的要有趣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还有您之前说待我满了16岁就可以见到爹娘，那爹娘在哪里？怎么不见他们来看我？魏无羡一股脑把问题抛了出来。白庄主微微一笑道，阿英，我先问你第一个问题，至于第二个问题不需要我回答，你会知道答案。他闭着眼深吸一口气，似做了一个重大的决定，片刻之后用极为严肃的语气道，阿羡，川王是你的亲弟弟，比你小一岁，所以你们长得像。什么？魏无羡脱口而出，如遭电击。他不是什么贵妃的儿子吗？白庄主道，是贵妃的儿子，你和他是一母同胞。您是说？答案呼之欲出，魏无羡却不敢说下去，
因为这个答案太出乎意料了。他一直以为自己的父母是仙道人士，要出远门16年，才把他放在白云山庄抚养。很多弟子都是这种情况，比如他的小师弟就这样。如果白庄主说的是真的，那么他这一生注定要入世了。白庄主轻微叹了口气，望向远方，目光迷离，仿佛那里有一张魂牵梦绕的温柔脸庞。贵妃是我的好友，某次夜猎时相识，温柔又活泼，跟你很像。后来他在民间邂逅了一场奇妙姻缘，嫁入皇室，一年后生了你。你小时候体弱多病，总是遇到鬼魂，贵妃便把你送到白云山庄，以避皇室的勾心斗角。魏无羡喃喃道：把我送出来，这么大的事儿，没有惊动别人吗？为了掩人耳目，我用我两个月大的闺女与她一个月大的小王子互换，除了你的父皇母妃和青天剑，再没有其他人知道。我明白了，明月公主就是白叔叔的闺女，也就是我的师姐。天哪，我的天哪，魏无羡已经无法形容内心的震撼了。今天一天大脑都是混乱的，太多劲爆的消息撕扯着他。